好，欢迎收看今日福喜类的个节目。今日老大家来讨论个主题吼，是卖屋，然后税务，到底卖屋好，还是讲税务好？还是讲卖屋容易买，税务嘛个挑选吼？今日好好来讨论一下。所以呢，绕墙都个来宾是专家哦，家家来分享几是你类似新周个中型丰富个总经理苏准一总经理分享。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信州中信房屋的总经理苏准业。分享总经理吼，今日绕墙头总经理来到节目地图实在是动欢喜吼，因为理解总经理吴丹强吼是信中英，他不会讲得好，冇重要有专业，最重要是小秘密，懂吗？老大家来分享当到个你讲专业知识，做这样讲吼，所以经理是信中英，对信中英卖当到忙吗？这个因为工作的关系，当然当到机会会看当到无，然后卖到无起来一家公司用。真心哈，所以经验当丰富，所以今日啦绕墙你个总经理吼来到节目地度时，让大家来分享讲，其实讲实在话吼，你下死腿冇强容嘞，好容易讲嘞，比如讲到底是卖屋好，然后讲是住建屋好，当难讲，因为你下要当到你讲小子女上班族，比如讲佢係大到可能好重下来讲好难普，他每天幾乎都特別上班，可能早開始上班，大早嘢嘅嘢幾乎咪講動到，咁講大早嘢打動到先而住屋，尤其都唔盤的，所以今日一開始先來老門呀，今日到底兩下，你冇講跳白啦，你是講兩下，你讓啲青年到底會賣屋好好，還係講來住屋好好？你係風氣產好，你按當然好，實在要價錢又好，落差唔多1.2吼，其實。有錢的一天賣屋會比嫖屋好好。喺市區好嘅時嘅大家鄉地講，住屋比賣屋好，因為房價已經起，咁你賣到嘅時嘅係咪房價是起嘛，一直傳嘛。咁你下好市區好平嘅時嘅，冇人起人多嘅時嘅，有人是講哦，先來嫖屋好，因為唔是按價來賣，然後價錢很好落後多嘅時節，就來去賣。錯。但是你下做啲先看冇看人來啦。所以其實我當然講吼，經理聽眾會講，其實看大家應該需求啦。對，這個當然是這樣子嘛，大家應該挑選冇強咯。是不是就等於話講，比如講，我就以台北市來講好咧，因為你下東因為到台北市上班嘛，來講經理嘅性作類，你也做得講係性作師，就是安陽街市區，因為他的工作機會好多，做條路嘅機會好多。東因為安想咧，我到台北賣件無2000萬，我可能以1000年我都會。安陽街2000萬街，我講貸款吼負擔，生活品質平常大家應該生活品質會讓用到，但當你做得來享受嘅時間有感覺已經老咧，所以才會有安陽街問題。其實我去到吼，從你下是為什麼我會建議大家先看屋？其實真是，你平常假如冇去看屋，等於存到6000，冇是哦突然間。係你中樂透啊，買冇卡銀通騰出錢嘅時節，咁你chẳng去看，咁要經驗要唔啦，要驚我買唔錯。其實你去到那裡上班，假如你嘅工作很穩定，我係建議即個去想辦法先簽到一筆自備款。不管是怎麼來，所以就當然假豐富卡假係用辦銀行先簽到了自備款之後。實際來賣屋嘅，所以其實講實在話，就算你哋下冇打算去賣屋，你哋下可能係住屋嘅上班嘅人，其實你是可能來，對不對？先稍微注意一下可能來，係你可能來等到有機會來嘅時間，你最起碼該下會下手，你才有機會下手。其實有一隻人講嘅啦，佢講嫖屋。你同人嫖屋錯啊？存嘅錢用銀行錢，錢存銀行，銀行然後錢借本投資嘅人，投資嘅人賣屋來等於來嫖嘛。所以你嫖嘅租金幾難去交利息？你嫖20年，你還得個老親屋得個嫖，cái屋主佢20年後屋佢存到咧，因為你嘅租金同佢交錢、交利息、交好，佢存到屋，你還得個嫖屋，因為按講也有道理。所以當然講，咩按樣個大前提、大前提是講，其實係會
有头期款啦，係講當然係講你哋完全沒有頭期款，你有咧講賣貨也好，水貨也好，該當然係講。不過你喺鄉親朋友分享嘅是一個觀念啦，就是你對於這件事情的想法是怎麼樣。不過講實在話，應該家下總經理師傅講，你冇會看人來，看人來嘛，那到底看冇會注意嘛？該挑揀冇？看冇喺遲到東東因吼，先從網絡嗰捉吼，就講看到嘛該冇，我要從你嚟嚟看。其實我會建議大家吼，其實你就在先看哪間公司。口碑好好，信用好好，開好幾位公司，因為你講建設公司先了解，係中介公司啦，該你簽中古，你簽中古是中介公司嘛，賣信福是係建設公司嘛，同佢希望嘅品質口碑用辦因，你阿先講中介，因為先看好該隻公司，你都在信任，你簽公司佢地位當到不好簽，你下人一般人是講哦，你上591去看啊，該當到公司，你唔知該係哪間公司，所以你係先簽到屋上去看到該公司，你唔知佢好啊唔好啊，所以你係先看哪間公司好，你看佢嘅屋，該呢下當到屋圈、大家圈都在賣。中介圈都可以賣，係，所以你簽錯公司，其實我從頭講嘅，其實你賣屋後簽錯公司，假使真係買賣中間有買問題吼，有信用嘅公司佢會好好通處理，該有啲公司佢簽很多時，後背佢個可能某一天會同意處理了這個事情。所以師兄從經理講嘅，因為簽一間你信任的公司嘛，因為你好有安全感嘛，吼，因為處理嘛，該挑揀也好簡單來處理。不過一般你講，一般你有咧選擇冇改時間，其實係有其他嘅挑揀，譬如你比如大家咧分享嘅時候，你當然先看你走誰到哪邊走嘛，交通。係咪？先了解清楚自己嘅需求當重要。對，錯。但是你話總嚟講，你乜嘅條件全部愛，一般沒有辦法按好啦。你講因為交通因為方便，然後屋先，然後你學校圈因為成年讀書嘛，還有時裝圈，而家都條件冇可能全部為滿足啦。但是你都在挑4、5個條件是你必須的。你係係，比如講你上班你講大家做咩錯叉錯長橋啊，上班10分鐘20分鐘，咁你遲到一般嚟講錯叉係錯幾久？時我推俾其實當方便啊，你講錯叉10分20分鐘一天可以到。半點鐘到40分鐘，差唔多吼，咋個後來是有些人。所以你講推俾賣唔起風，你就係差唔多到新北市賣啊，該錯叉面差唔多8點鐘啊。動動你就按用現車。係啊，特別你講該捷運冇辦法達，是該隨便一塞車也是半小時1小時啊。所以你講交通嘅狀況，你想喺許多推俾大有改善啊，全台灣我都覺得很不錯，交通都很方便的。所以交通的問題，我覺得是主要的考量。第二個就是你自己生活機能要方便。所以我講賣屋。用辦因你寧願買好 Q， 冇按好嘅屋，但是你地點都重要。地點你要在蛋黃區，唔好講啊，而家順條好燃掉又新嘅屋啊，蛋白區，甚至你買有蛋殼區去，死氣好買漫天有人希望嘛，該起嘅屋啲天又都起好燃啊，尤其你下推翻海島型，你體痛嘅問題還是要注意。你要買個山坡嘅啊，該特別注意。雖然當便宜啊，空氣好、風景好，用辦該安全嘛，吼。我想你帶屋。家就是一個安全的地方，所以其實除咗你總經理講嘅個人的需求之外，當然，而且倆按複雜嘅問題，因為講你3言2語，我們今天就是給一個比較一般大眾的建議。像總理嘅師傅講啊，對佢來講，他覺得屋齡沒有這麼重要，對不對？佢講你買一件動性改屋，哇，有醬，然後有燈線個。都蛋殼區，係咁嘅意思嗎？可能你一般人上班嘅，你是會知道講，哇，我其實不方便，其實冇便利。但你係講你是一個走誰動從哪個，你當你要上下班，其實你很累。
对不对？其实你卖风你会上卖的时阵会上卖的时间。是。为什么我爱讲的都蛋黄区？因为蛋黄区生活机能、交通各方面一定很方便。你海白你讲啊，退款啊，交钱的了见风，外卖啊、平银啊，全冻简单。因为不是讲平毛银，不是讲卖出去，不是讲卖毛银，不是讲平出去嘛。所以你可能冻到新竹台北没穷，然后冻好的提点该不冻 Q。但是去拼通开成住满的啊，莫讲空的或怎样。尤其政府现在走外都更计划，对，尤其最近老屋新建，其实去老屋海白政府全部鼓励大家赶快去改建，所以变性的啊。所以你卖老屋，上期海白个提点冻好，海白整个重新更新，对，它又可以增值。错。所以其实安永改建议，其实对俩下系讲，你比如你的中年还讲中壮年，你动为先在不改时间，我是觉得真的不错。当然不是讲切对啦，因为有当你去到可能60岁、70岁，佢可能已经退休了，有冇？该完屋，那该是完屋，唔提白，错，该是系完屋，唔系提白来卖屋，所以当然佢改条件咪冇強容，可能佢會好重視嘅係周邊嘅環境空氣係咪好好，係咪要講咧？錯，總經你講係冇唔錯，所以其實你講完到底賣屋嘅條件係乜嘅？其實就係幫你填寫前面嘅鄉親朋友一個參考啦。好，不過到底係講你唔係賣屋，你係個住屋，咁要會注意乜嘅？你聊下，你等下陣再嚟好好講。到幫伊做啲繞牆到蘇總經理來到節目地度，讓大家來分享吼，哎，廣告界世界長老，你總經理打最鼓，我講今日繞牆機來係大材小用，係冇？唔敢。當到界問題做啲分享，你想看看你按當年累積下來個專業經驗，豈非我們三言兩語可以講聽？不過講實在話，還有一條觀念要建立，也係講到鄉親朋友來分享。我們呢下來講嘅係乜個住屋，講實在話哦，剛才你講到賣屋呢件事情，你下講到住屋，你下非常多嘅。後生人20歲也好，30歲也好，30歲也好，佢都到台北上班。租屋是他們很基本的需求。不過咧，你下師兄你講嘅，你下租屋就頭擺冇強，你下從送苗、款突，係冇咧，動到很奇怪哦。租屋有很多糾紛呢。好，所以我們這邊要講的就是說，租屋都要注意買事情。住屋吼，你未強容，總得講看網絡的照片，你是通人費錢去通人住，那很多是現在是很多網絡的詐騙。其實我起頭漂屋提一點，你聽下看到屋，看到屋本人，就是屋主，某時係佢係證明講佢係推理人有收錢數，該最好假如係收錢的人，該你的錢咪最好係付本該屋主啊，唔係該係推理人啊，因為推理人一般是推管理你係屋嘅人，咁你東岸吼從頭為督導用辦，你錢交本管理人，管理人冇拿本屋主啊，該你係咩？佢講冇收到錢啊，會產生糾紛。其實住屋有一個很重要的，我覺得一聽說安全考慮係體現，對，因為很多學生都沒有會住哈，該屋哈隔到真的是安全，沒有交通，沒有完全沒有所謂消防安全那些，那是很危險的事。然後學生套房很多哈，該係違建，違建事實上一般上西又都有違建哈，保險公司是不理賠的，因為你那是違建，所以你窮到漂亮棟屋，又等於係頂樓加蓋的，雖然好太陽用半夜，其實要漂下體位，因為有時候難免有時候一些危險我們看不到也不知道。錯，當你聊下住屋係會到講好便宜，不過是從總經理講傷心你不要因小失大，對不對？所以安全當然係提重要，而且我知道你下路當到是從講你有地屋主本人就係講你確定佢嘅推理人，唔但像你拄到屋主本人就係推理人，而且當到條件你要講清楚，係冇等到你每做譬如你要結束安永改合約關係嘅時候。很多問題就衍生，佢還你賠下錢，從有都無主機會講，我住你說我牆壁動牆的，我壁動乾淨，你看我從我壁倒一點污的，佢其實繞求你賠錢，佢押金不還你，對，所以很多東西要貼挺清楚。為什麼我剛才建議漂屋係最好係看到屋主哈？
其实吼，当到的问题吼，安尼因讲的啦吼，因错事情是错啦。错。你看到了风洞，莫公良其实脾气咯耶，莫是公良其实上面台的，该安尼往伊去漂到，该海拔又买问题强人啊，因为 Q 机人啊，冇必要嘛，安尼风洞没当重要。还有你假如系推理因。佢有啲推理已經未當負責、當熱心未做得，開始講，你自家要注意講，你漂嘅風，其實除了安全，開始漂嘅風洞，你要看到。其實我像總經理講嘅都食材嘅，上次真的是看人，是像你講嘅，你講因看我，你講嘅嘛，我甲看因，係除了安樣因，我像風洞動出來，上次佢係講。第二種係好感應哈，他願意跟你理性溝通，對不對？那很多事情都好處理。係講他沒有要跟你理性溝通的事情，些乜嘅問題他都會發生。你通常講講道理嘅人，機會通講道理嘛，他不講道理嘅人，一天講道理，因為唔會同意談啊，所以風洞非常重要。好，所以你下大家都分享係講，你嘅頭腦被主網現在看過冇，而且你是都會看過，係麼？你是都會看幾個各方面嘅條件看好清楚。喺度一點是有得屋吼，上去佢有管理吼，該有得因為學寵物嘛，假如你係學生，該學到該屋該有寵物啊，買為草為用扮應該以免會注意，因為你係讀書啊，所以。屋上次是講你注意了到生活上的細節去看，莫講看到當中的提點當好，佢下頭就該可以穿燙的，喺因就該煮佛煮埋上次。結果到了當條你都皮到該煮破該頭什麼，還有搶肉啦，係哦，係講搶肉，然後該搶肉的事情寫清楚，對啊，押金該問題啦，什麼剛剛講的該。煮火用明火誒，其實主要唔係顯嘅問題，係安全嘅問題，係，像是佢燒冇錢啊，佢很容易是會引燃火災啊。我覺得總經理真的很誠懇咧，吼，佢講完都其實佢講。是安全最重要，對不對？這裡還有大家都住屋停出來督導嘅問題。其實有時候上次不管係住屋然後賣屋然後，是不是你是也要多問？就是當然之前一開始已經講嘅，你有簽一間你信任的公司，那你就安心嘛。可是上次大家唔定，你是問清楚。所以還是回到來講誒，因錯公司錯，其實你出問題，其實冇問題，乜嘅公司將強讓。佢有問題嘅些負責嘅公司，佢開檔橋嘅，冇是開檔多間店嘅，佢會為到佢嘅品質商標，佢一定會好好通處理啊。然後剛剛講嘅，你幾棟嘅幾百年就該有人帶，然後該一棟13年13就該帶，其實該安全沒冇強讓。總之請該幾棟該大年嘅，不行。係你最好是講，佢這是表示風洞佢咪有良心嘛？佢唔係講最大公約數講喺度洗內嘛？佢咩事件出入也複雜，然後管理啊難管理。冇錯，因為其實你下當到都時期在住屋，有當到有大樓管理員那一種的，當然大家也會交解管理費，交解管理費用是會好多錢啦。一般來講，不過其實就好安全。開始從因賣保險啊，賣放片啊，其實還是建議要管理也好好啦，要管理因為修繕啊，或是處理因為家庭垃圾啊，但是要將因都該看咧，上次會反映會看啊，要因管理嘅佢好唔敢落去啊。冇錯吼，其實你啊，前一場有當因會發現講，你其實是住屋改是節有冇？有當因改陽台，有到風洞是像你講嘅，其實係原因啦，有到風洞佢都佢嘅陽台夾起來，佢也講。容退是不你走一件，太根本是沒有辦法好好的，這邊不安心嘛，也不安全，對不對？該種係不是一定不要住啦，一定不要住。強危險，第一個危險，第二個。風水地理那一定是很糟糕的，對，一定是很不好的。所以嘛是講的嘛，除了地點，有時候買房子是地點，剛剛講嘛，那種那種採光很重要，對不對？你進去要覺得那個採光安全是最重要的。通風哈，不過兩篇又提出一張買房的335原則。你講到住屋，好，回到買房這邊，這邊是一個一般人我們查資料為看到嘅，總經理有乜嘅建議嗎？其實準備三商來取到吼，該係你退款係8商到9商啦。因為三商你係本屋主嘅錢，假如你退可能講7商，你3商，梗係是冇錢
付后面的。比如说，你会中风啊，该屋假如不是你中风，该咪会卖家电、卖力、卖街啊，还会付别的中介费啊。所以你讲335讲自备款3成，其实该系你会贷款8成，某时你人会还能准备一笔钱，付两你会办落去钱，全力不该都会钱。所以总计你不会起到3成不够。3成来起到厉害是个对一般负担，你讲退款退个按够吼，其实真的会影响你的生活品质。我倒觉得还比较中意是5成啊哈。所以就是5成自备款，5成的自备款，比如你有中风然后抽气款然后。其实你家里系提起白卖无系自助的吼，还实在是建议莫讲那个是挑选冻好的无冻性啊用办。其实你也想，你提件无是讲先卖到来，你10万做些存钱，通退款分hết，cái下摆两个无，你有换屋的机会，换屋你就挑选路好够的，提个卖屋。安全最重要啦。哦，你总没有卖穷便宜，但是安全有问题的。我知道啦，首购族啦，对不对？首购族的概念跟你换屋的人不一样嘛。比如你也提100卖不？时间你以为交通好乱蒙起，平数啦，因为是幸福，因为采光好，对不对？送办券，学区好，你想看看呐？那要多少的钱，对不对？那个条件不一样。摩卡停休是有，摩卡停休那又是另当别论，怎么看有很难过一件事情。这个是其实刚下主持人讲该几点重点啦，因为你会考虑到你卖到该咩大事生意呢？你系在3-5年在打拼的时候，其实你每时。讲实在是转移水冒险啦，因为你打拼嘛，第一次买房子一定是要很努力啊，甚至有人可能兼2份差呀，或是走动啊、加班啊，其实该每次水冒，所以你提点清好的叫交通方便的，你好汉转去市内读啊，因为卖下东西动方便啊，交通啊方便，所以还是建议首购因为卖好的提点。对，首购族提点提崇饶嘛，因为思想经理讲诶，你3万达标，还讲你想诶换屋的时候，你当然是另外一个考量的条件。可是你想。先生讲，你交通好、提点好，你航牌又又村又有钱，中都有钱改时间，你要换屋的时候，那个屋子人家也抢着要，对不对？黑公益会实现都该蛋壳区，你他换屋的时候又很难换，怎么？漂村吼，该大家有嘛该，你有在注意该时间聊下，等下早上再讲。讲到係呢屆蘇總經理來到節目地度，讓大家來分享哦。廣告界世界經理講，哇，你睇其實地唔到屆後門鐵道咧，嗬，做嘅事情鐵道咧，你見面重點來到大家來分享嗬。你講到自備款，不過你那邊講到，其實也跟你的總收入有關啦，對不對？家庭收入，家庭的總收入，比如講你總不能說你心裡想說我要那樣的房子，那安有改不？可是可能你是負擔不起的，然後你每個月繳太多的退款，完全剩返是毫無平均。沒錯。按那時間我看當然可能家裡就是會為了錢在傷腦筋，對，讓尬之外傷腦筋，然後假日也不敢出去玩，只能去百貨公司吹冷氣而已，不敢買東西。那每個月的房貸支出，我個人覺得我們講的335原則，那也是在很久以前，在市場好的時候，現階段我覺得。大家工作的變數好像都蠻大的，對，所以我會認為每個月房貸支出最好莫超過整個收入的，不是1/3，最好是1/4。1/4，家庭總收入哦，就是說如果你是單身，就是你自己的年收入嘛，對不對？比如說你的年收入是假設100萬，所以每個月的每月房貸對。的1/4，对，假如你一張月4萬人，好多人啊，大部分人都4萬多啦，大部分都是一個月月薪大概加一加大概是4萬左右，我就覺得你的房貸每個月不要超過1萬。我講的1萬是你的所謂的本利還哦，因為大家都知道賣屋
去前面银行给你3年的宽限期过后，去开始还咪还本金。所以现在虽然有银行有些可以调整到30年，事实上我是觉得这些你全部考虑到去，而且现在的利率都很低哦，还不到2%。对，所以你长期看，为什么我讲要1/4甚至1/5？因为我觉得现在的未知数太多了，所以你1/3也是这可以。对，我觉得1/3有点多，因为比如讲你俩下走铁路系讲好没问题，你想看啊，你下玩铁路有半年系讲都来轻铁路，你马上1/3就是你非常大的负担，对不对？所以当然讲到355就是335也是，比如包括房屋的总价莫超过家庭年数你敢5倍，但系用心尽力讲，也是以前房市好的时候，然后稳定的时候，好也是这大部分全10倍啦。其实当然有可能就是家庭所得100万，你说叫他去买500万的房子，他怎么看可能看不上眼，对，所以他会去买1000万，对，所以那就很危险嘛。是，跟房价有跌，是这还白买不出去，价钱又就要低价抛售或什么的，其实该用是盘好没问题。所以如果你能坚持5倍，我倒觉得你的风险是比较低，但是一般的人大概不会5倍，大概都到10倍甚至更高。100年，其实还有看到俩公司财报，又当到后上因市场线上讲的吼，经理讲的，因为伊系讲伊个2公婆网友生意，比如讲伊3年可能有8-9万哦，8-9万，过去2公婆，他们扣贴嘛个所有个收费哦，过去都卖个无1-2000万都该卖，他大张业记到是扣贴费送多改钱，我去交该的是讲交贷款，所以交贴下来冇买钱嘞。系啊，跟用办因起如果有突发状况融钱而用办。该还把生意的钱用来存得到，这是真的。所以很多人不敢用生意噻，不敢用生意，是东西有是动伤。还当然本来可能就100做得出轨去行聊聊啊，不敢去行聊聊，因为佢该退款贴到钱的，因为可能一卖是卖到。提一百卖无是上讲卖提一百是卖提好啦，系啦，佢系冇错，其实上讲一步到位，所以一步到位嘅前提之下，佢一卖是卖个1-2000万，不过2公婆网友共生应该签的是700万，所以按用负担是铁台，强冲嘞。分享来家己一家卖无的是个当初想结婚啊，上生意为大啊，留一件啊，其实部分生意用出来每本父母大啊，其实我家下卖3房，其实我记得摆差不多10年，都卖的时间就一家房间根本是走仓库表东西。你看那一个房间大概市价就是200到300，对，赶紧一家还卖2房，是不是你就比较省？对，而且我讲的首购，很多人首购都会想3房，想得很完美啦，父母会来啦，然后要有个孝亲房、小孩房，对不对？其实父母1年来没几次，你给他住5星级饭店就好，他还更高兴，还更高兴，尽心呢。对啊，所以动动跟想穷然，想一下子努3房，其实现在都是小家庭，我觉得没有必要。我觉得经理讲的错，我觉得真的。因为跳板应该观念就是讲的，你卖波水好辛苦，对我一步到位。其实为什么要这样？你不用一步到位，先衡量自己的状态。我改熊爸还安用，你黑工你情绪也卖波。如果你是首购族，我是觉得生活品质还是要顾。如果你生活品质冇顾，恭喜财会，该人生的做嘛该，我自己熊爸还安用你2成烟、3成烟，大张嘢都该交退款，你啊容唔得，该也容唔得，搞到非常嘅辛苦，看到该东西当好些又唔甘些，从嘛搞到当辛苦，讲你卖件冇恭喜财会，黑工。你是2公婆，是像经理讲的3房4房，也是摆着。那我觉得不如换个心情，兼顾你的生活品质，以后有换屋的机会，对不对？不过讲到两片老太高的分享，其实有时候，你讲换屋的时候，然后讲首购族买不改时间有预售屋嘛，新城屋跟中古屋，这个比一比，就真的也是。有需要考虑的条件哦。来再讲中古屋哈，其实中古屋我还是建议首购要去买中古屋啊，因为你铁白卖风，你其实会当到经验啦，该经验是讲自己买来的教训嘛，所以你从中古屋先了解起，因为该至少看得到、命得到，该你代购有经验来换屋，换屋我就会觉得是新成屋是。现在尤其这个时间点，现在2017年，你现在有很多新成屋可以选，因为建商没有像从前那么
容易一下子就卖完，所以去买预售买到新成屋稀好的还忙买贴，事实上那种的我都建议大家可以去看看，因为去新的呀，当然。你又卖过中古屋的经验没？你自己的需求了，那又有全新的房子，这也是人生的一个很好的目标嘛，摆信封嘛，卖车仔卖新车，跟卖屋走在卖到信封没动吼。那最尾预售屋我是认为，你铁白起卖是比较难去想象，因为预售屋它只是一张白纸，还有模型，平面图本款，还有模型，那你是。没有这方面买屋的经验，或是就是没有那么有经验，事实上是凭你去想象的，有些东西不是我们就是想的这样，误差会比较大。当然还有一个风险就是建商盖好的品质怎么样，我们因为写的很多东西我们不懂啊，对，那盖好了。怎么样？是不是如我们想象的？很难说。当然也有好的建商，可能是物超所值，那就运气了。从我开始只是可以运气。所以又回到说，你要选对建设公司，好的品牌的，有优良的一个信誉的公司，那个很重要。对，所以係講，你是首購族，其實中古屋就得考慮。該係講你想嘅原屋感應，該當然是就得考慮新成屋嘛。那預售屋之後，當然有幾個風險度地圖，所以其實。除非你其實很信任那個建設公司，你簽投資改簽義務，當然就得考慮。好，係冇其實首購族要特別注意。先累積一些經驗，係把你有嘅經驗長來進階。是你要講到兩片水妹其實節目改水妹讓大家都經歷一下啦。其實交屋的時候也是要稍微注意一下這些相關問題你係經歷出來，可是當然是從經歷講嘅。它不是這麼簡單啦，對不對？這個可以讓經理來上一堂課啦，對不對？可以嗎？我其實最重要還是唔好去想講該困過啦，買些就困過啦，該因為要到該屋因大人度該你下會到屋去辦這位，其實該困該才是真實，因為佢大路間因為不方便去你啊勤困啊，水可以困，佢等會到屋嘅那時候你才能夠認真去檢視，看清楚講哪度有漏水麼？哪度該水管又用半音，或是地磚又碰起來麼？那個都是要去現場最後再看。你看經理真的說得很細節呢，水龍頭水打開來看一下，管線注意一下，地那個地磚又碰起來麼？插座可以用嗎？這些都是要注意的細節。你看當前咱手機來充電線有啊，你起看你手機又填麼，開始低的，所以那是很快的。主要是陽台一般因為當到因變東西嘛，這樣陽台冇通會切到，所以你一定要去變水變看會累啊。變水哦，係啊，連倆都按細節都會注意哦。片手咪係啊，片手有啲乾濕分離嘅。浴室可能冇問題，水頭水頭的漏水孔，你還是要去試啊。不過昨天講還是會持到個風洞，其實有良性嘅，唔係冇講有良性嘅。跟住你係講，你一間冇去注意，佢也冇讓你公司真心冇發現嘅。到屋後，當然屋有問題你的政府民法有規定，佢屋況啊，該還是有一些法律的責任啊，瑕疵擔保責任。但是你在交屋前看清楚，講好，比該台北用法律的方法，好簡單嘛。就先君子，對不對？就是應該不是先有些，大家是先小人啦，就先都事情講出來後君子嘛，講清楚是冇問題嘞，錯嗎？交屋後讓地該是好麻煩。冇錯。哇，鄉親朋友希望看你今年嘅福氣類嘅節目，真是大家就得到當到嘅賣屋然後住啊地心所以做嘅非常感謝你嘅總經理，有機會只來大家都上課好冇？冇問題。好，非常感謝。好，鄉親朋友聽下啦，你都做認同了。